来是菲律宾将增加4例确诊的病例，这4例其中1个是台湾一个病患，伊捌甲一个去过菲律宾游览，倒来台湾发病的男子来接触，讲这个男子就是台湾的第44例。另外，因为武汉肺炎的关系，所以做药的原料断货。虽然经济部甲卫福部积极咧协助，但是未来恐惊有部分的药品会来起价。菲律宾礼拜暗时宣布，新增加4名武汉肺炎确诊病患，当中1名38岁台籍的男子，有甲1名去过菲律宾旅游，等来台湾发病的男子接触过。根据了解，就是台湾的第44例。我知道这个事情，但那个案例的来源还是长期住在日本人住在菲律宾的人，还是台湾过去的，我现在还没有掌握到。菲律宾卫生部表示，染病台籍男子目前伫病院治疗，因为武汉肺炎致使中国原料药厂复工不如预期，嘛影响台湾药物的供给，包括着慢性病药，真有可能3个月了后原料就会欠缺。就药品的部分，目前大概都有6个月的存量。2个礼拜就跟药厂都开过会，那请他们就是说能够尽量到国外去掌握这原料药，那我们也给他适当的一些服务。假使中国疫情持续影响药厂的状况，其他药物嘛有继续起的情形，对全球药品的供应链影响未小，台湾嘛受到牵连。